最常用来拒绝别人的话？谁知道？干嘛找？我们其实是一个互动的节目。我听到你上课的日你很好，是我是个好人，是个好人，哎，只是所谓的好人卡。其实我第一次听到这句话的时候，我真的心里很多悔恨。我就在想啊，如果我早一点知道这句话，我的人生会减少非常多的矛盾。你知道学会这句话之后，我就可以跟我妈讲，妈，我知道青椒很好，但是我想我们不适合。妈，你上学也可以用啊。老师，我知道数学很好，但是我想我们不适合。多好，可以解决很多的问题啊。反正有一个女生，我跟她出去约会的时候，从头给我挑到尾，你知道吗？头发太油了吧，肚子太大了吧。骑那车什么破车啊？你衣橱里面只有 T 恤吗？起码来一件没有荷叶边的吧。巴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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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觉得 OK， 你身为一个顾客，你挑货是很正常的事情。顾客有问题，我们改嘛。我那时候真的很认真嘛，很认真。我那时候减了，比现在大概瘦了15到17公斤左右。哇，我也瘦了。现在瘦很多啊，然后那个头发就直接抖，没有抓得跟机关花一样，抓起来穿潮 T， 对吧？牛仔裤，人家告白，照样被拒绝。跟他说，你都没有看到我为你做的改变吗？他跟我说，我没有要你改变啊，做你自己不就很好吗？那我之前是在跟好兄弟约会就是了，是吧？我最气的是听到什么，你知道？女生跟我讲，有一个女生跟我讲，小豪，我觉得我们缘分不够。我姑且不论她怎么开的天眼啊，重点是这个女生，她明明是一个基督徒。在跟我缘分搭桥，再者说了，我真的觉得用缘分来拒绝男生真的是一个非常没有诚意的事情。你知道缘分是什么意思吗？缘分它不，首先它不是人工的，它是天意，你知道吗？感情是靠天意吗？所以以后男生真的，如果一个女生跟你讲我们缘分不够，跟你讲真的，以后跟她出去啊，不用送花，不用请客，不用带他去看什么电影，何苦呢？对吧？你要是逛街，他看到一件衣服很喜欢，想要买，你跟他说，宝贝，有缘分，他就会是你。OK， 没关系，都是讲缘分的话，以后不要有追求这件事情。所有人到了适婚年龄，排队抽签，有什么事情比抽签更讲缘分？我抽到个男的算我倒霉去了。我认识一个女生，我认识她3年了，3年里面她的男朋友不停的换，不停的换，就是换不到我。我那天她跟她男朋友吵完架，10点打电话给我，小豪，我心里好闷啊，会陪我出去走一走？是个男的都不能放过这种机会，马上二话不说啊，开车带着他2档直上阳明山，在晴天刚上，我搂着他的肩头，听他在我背弯当中去哭诉，告诉我他的男朋友多么多么不好，多么多么不对，去骂他，骗他，打他，劈腿。当他结束完这些哭诉之后，他加了一句，可是我还是好爱他。我那时候心里很纠结，我在想，我要是现在揍他2拳，他会不会爱上我？当然我没有这么做。当他结束了所有的哭诉之后，他走到了擎天岗旁边那个栅栏上，攀着栅栏，向着山谷大喊 ，Mother， 就是向远方的母亲发泄他的Mother。全天下好男人到底都死到哪里去了？我在旁边听的。
们在 Q 我们。我先从他面前牵起他的小手，要对着他说。其实我真的很喜欢你，如果你愿意的话，我可以照顾你一辈子。他跟我说是什么？小豪，我知道你人很好，但是我对你真的没有感觉。OK， 我真的可以接受，感觉在感情里面占了非常重要的一部分。But， 小姐，你三年里面换了六个男朋友，你的感觉没他妈一次是对的吗？凭什么跟我讲感觉？而且你刚刚说你想要一个好男人，又说我是好人，但你又不想跟我在一起。我是好人，我不是好男人。我不是男人喽。自从那一次之后，我开始阅读一些女性思维建立的书。然后因为我觉得我太不了解女性，读一点这种书，读了很多呀，白雪公主啊，灰姑娘，就仙佛瑞拉这个人的人格特质是很奇妙的。你看他从小他的母亲死掉，父亲再娶。小时候他就被他的后母啊、姐姐啊虐待、责骂，甚至毒打。有一天他去扫墓的时候，正在拜拜的当下，突然有天使下凡要拯救他。他这个时候没有要求世界和平，也没有要求爸爸妈妈身体健康，他要的是什么？他要天使给他一件漂亮的衣服，然后去跑趴。去跑趴的目的是什么？勾引王子，对吧？也的确，他如愿了。天使给他一个漂亮的行头，到了皇宫参加舞会，其他一眼都没看，直奔高富帅的王子，跟王子脸对脸跳了一个晚上。这个时候奇妙了，王子跟他跳了一晚上的舞，他认不出来他的样子。你在看他的胸部吗？看他胸部，你找到正解了。大家不要跟那种人跳舞，你知道吗？擦擦滚滚。我们相信王子是个正人君子，是吧？以这种状况来看，灰姑娘当天的打扮已经不能叫做化妆。这叫乔装，看不懂，是吧？而且王子，其实王子真正厉害的事情，最绝的，你知道一个王子找人，他不是满大街贴告示啊，拿着一只鞋，挨家挨户，敲敲敲，鞋是你家的，敲敲敲，鞋是你家的。我小时候看到这种，我就在想。灰姑娘的脚到底要长到多畸形，才有办法拥有一双全国只有她才穿得下的鞋？最经典的童话故事是什么？白雪公主。我刚好像听到不同的答案，什么东西？睡美人。啊，我看还是白雪公主比较好，因为我没有准备睡美人的词。白雪公主真的经典了，经典到什么程度？我从小就发现。所有的女生都觉得自己是白马，所有的女生都想要找到自己心目中的白马王子，但是她们从来不会去思考自己长得到底像白雪或者像白云。白雪公主是个什么样的女人？可以给我一点意见吗？善良、漂亮、天真，而且一定有小小的智障。你怎么能够相信有一个人明明知道自己随时会被暗杀？去吃一个陌生人送过来一半红的一半绿的苹果，你以为是农会推销新产品？然后公主把这个东西吃下去之后，啪，昏死了。接下来经过一番折腾，王子出现把她吻醒了。那个最后啊，苹果从喉咙里面跳了出来，搞了半天不是中毒死。那根本就是异物堵塞呼吸道造成了假死状态。各位观众，
皇后何其无辜啊！无辜。今天这个真的是一个所谓的异物堵塞呼吸道的事件哈。从公主吃了苹果，一直到王子把她吻醒，中间到底花了多长的时间？你知道，按照一个正常人的体能来说，我们把剧情重新复述一下：公主吃了苹果昏倒，小矮人发现尸体，开始帮她办葬礼；小鸟飞进来唱歌，王子路过看见尸体，亲吻公主，公主复活。这么一长段的剧情，总共最多只花了3分钟。而且你要想再想清楚一点，这个事件。在不使用哈姆立克的手法之下，故事没有提到他用哈姆立克吧？他说是王子亲吻了公主吗？王子要用什么样的文法才有办法让这个女的？肯定不是哇酱，好，我相信绝对不是。到底我想象中啊，不一定是这样，大家可能要冷静一下。白雪公主。你千万不要忘记，当他这么做的时候，旁边还有7个小矮人在看。不管怎么样，作为一个最经典的童话，《白雪公主》还是给了我非常大的启发。就南邦的角度来看，《白雪公主》这个故事的流程到底是什么？就是一个男的。路过森林，发现了一具尸体，亲了他一下之后，这个尸体就跟我走了。这件事情给了我相当大的鼓舞。你说全世界还有哪里的尸体比台北更多的？对吧？但重点是台北哪里的尸体最多？除了二兵之外，哪里？一兵忠孝东路，还一兵嘞，这可是有办法。忠孝东路，对吧？凌晨4点，我刚刚出去了，凌晨4点啊，到忠孝东路外面夜店门口，你就看到尸体一个一个跑出来了。这边跟大家做一个经验分享，那个地方的竞争非常激烈。你知道那些尸体出来的时候还没躺平，哇就被劫走了，对吧？你就看到一个啪啪，等好久，半个多小时，好不容易有一个出来，啪啪啪躺平了，想赶快上去吧，不然又被人家劫走了，赶快上去，长得还行啊。就在嘴越来越靠近，哇！那女的打了我一巴掌，然后揪着我的耳朵，一只眼睁着，一只眼闭。滚！我他妈在等老外。靠CCR！不，重点是我是一个知识分子，我有社会责任的，对吧？我受了这个罪，我不能让别人犯下同样的错误。赶紧到旁边啊，找一个纸箱。裁了一片，上面写了一个公告，放在这个女生的腰间，她躺着嘛，放在她腰间。台湾人与狗不得进入。